很惭愧，因为水流在回家的路上。你注意到了没有？花都开在你这边的路上，我已经看到你的漏洞，所以我把这些花的种子撒在你这边的路上。我在我们家的路上每天都给花浇水了，两年来我在这些花好把它们放到我的桌上。你要不是那样有漏洞，这样的美景也就不会在我家出现。Ready now? Yes. 我觉得真丢脸，把整条路都弄湿了。Attempt number 5, open door closer to the speaker. 我很惭愧，因为水流在回家的路上。